这里可能这个云棚可能是放服装啊，放类似的。你现在我所去的位置就是全流的龙舟码头，到龙舟码头这样子，到处的人也，到这前面再看一看。这里有一个龙舟，就是还有一个船在这里面这里。但是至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们还不知道是究竟是几点钟开始。你看这里面都有一个龙舟，这里面好多人在这里面观望。现在这里是人越来越多了，我到这里看很多人在这里蹦起看，我看是看一些什么，可能这里好像是有一部船已经下水了，看究竟什么时候开始比赛我还不知道，我们到这里首先看一看吧。现在我已经到全流这个河边了，而且这两边两岸的人都站满完了，可是还没有看到开始，有好多的人。现在我们再慢慢的在这等待比赛开始吧。你现在一条龙舟慢慢的游下来了，不过它这只是一个单头的一条龙舟。加油！那只是了热身。那他们这个比赛有没有奖金的？有没有钱啊？有没有奖金的比赢啊？应该有的吧。应该有的哦。就我们自己的这个石盖口的一个村捐款都捐了15万了。捐了15万。就是那个什么那个物资不算。居然算现金都有。现金就捐起来15万。15万。在。那找这么多钱来干嘛？15万就是才一只龙泉。15万一个龙泉。在。就是花龙船开销的呗。吃啊花。吃喝可能还占主要。这个放炮好像那一天就放了10几万。在。就一天好像是那。好像是头一天吧。就是这个百安村一天就放了10几万。放炮就放了这么多。专门鞭炮。就炮。每年就搞吗？反正是原先是那传统的那几只是年。那时候搞是会打架。是吧？我看哪个输哪个赢。是那个有这个讲究的这个划龙泉有讲究了哦。我这个村跟你这个村。我这个村赢了，我这个村就是风水好。包括一村的。对。他们就使劲的往自己。那是。我们小时候很逗呢，有的人雨伞咣就打碎了。那成收入成地那都不知道。就好像争取自己的村赢。那是肯定的。等一下谁都掉了。因为他有那种风水的。现在没有。现在这个小羊，这个小那年死了好几个，3哪个村啊？这是什么？这是全寮下面是小羊。那里小羊村。他那些人不是划龙泉死的嘛？划龙船打架。打架啊？打架不是打死了，船夹起来，人家都想自己赢的，搁着起来就打架。这样子的。打的吧，就全翻了。翻了都。水也大。打吧又打了，又下水吧又。有些下水去了，有些不注意的话，他都埋在水里面了。就是了。然后这国家就管理。盖口。前面的村就是那边就是全寮。那就全寮，那是小羊。那是小羊村。分几个村了？这下面是探头。全寮、大羊、小羊、这几个村搞。打架。是他的意思是，他拿命来争个赢头，哪一个龙他赢了，就是他地方上的风水好。一个村上就比较发达那种感觉。那是。难怪他们划得这么有劲哦，拼了命的划。到了谁瞎了就靠。
那是，难怪是这么个缘故。现在这个农船又慢慢的爬下来了，爬到下面去了。今天可能是现在还是练习当中。对面也是好多人排满了，两边两岸人全部站满，都是为了看龙舟赛。你现在周围站在这里看比龙赛的、比龙舟赛的，都还得有好多人，迟迟的不肯离去。今年的人真多啊！今年整段所以到这里来观察、看爬龙圈的人非常的多。不过现在已经开始下小雨了，所以陆陆续续的人也准备回去了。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在全流这么子看龙舟赛呢，所以今天也没有比赛，只是在那里练习一下子。所以今天这里的人呢，还是陆陆续续的很多人还在这里。因为今天开始有点下小雨了，所以我们也准备回去了。今天的视频都给大家分享在这里吧。好，谢谢大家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前的外婆嘛。今天我们又来到这后面了。我今天又来吹一吹我这个沙克斯。
我买了个啥开始已经有3、4年了，我一直写到现在为止，我还没吹出一首完全的歌出来，甚至可以说是一点都还没入门。原因不是我这3年，也不是说是人太笨吧，也是有点笨，但也不完全说是笨，因为主要是我这段时间呢是的确没有时间。白天上班了，晚上有时候要玩点手机呀，有时候有时间的时候又要想拍点视频啊，杂七杂八的，甚至有时候还要去放点无人机玩啊这样子，所以我都一直把这个呢丢开了。丢开了过后，我一直还没有吹出一首好的歌曲过，甚至可以说吹出一首完全的曲子。所以我今天嘛，实在是可惜了，没去放了这么几年了，我还是又再来学习一下子，放弃还是比较可惜。所以本来我对这个音乐呀是蛮爱好的，但是只是时间上的问题，所以我没有学得起。所以今天我再来吹一吹试试吧，吹了吹不好那是另外一回事，练习练习吧。可能这手指有点干了，去健身。什么手怎么风声呢？再去试。还是不行啊，老是去尖的声音啊。当我吹高音的时候，都已经变成了音了。哦，我学一个平稳的声音音调来吹看。这个吹本调就吹不起了嘛，也是没办法。我本来是想用本调，但是他吹到高音的时候，他自然声音啊尖起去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搞的。